明仔载5一劳动节咯，民众党团早起是开记者会，指出讲台湾的工时长、工资各低，状况无改善。台湾劳工的工时是全球的第6名，亚洲的第2名。台湾专科护理师产业工会嘛呼吁讲，得爱赶紧甲3班互评比来立法。挺劳工，不劳权。花口号表达诉求，特别5一劳动节，民众党团早起甲工会团体开记者会，台电产业工会甲台湾专科护理师产业工会拢提出呼吁。医疗的环境已经恶化到令人难以维持下去的地步。每个月我们都在看到我们的单位及医疗现场都有许多伙伴离开我们。我们呼吁政府立即行动，推动3班互聘比入法，请媒体记者去拍我们台电人员去摘除鸟巢的这个新闻。你有没有考量到基层同仁他在上面在执行这个工作的时候，他心里面的压力？到这个进前，台电公司也无回应。台湾专科护理师产业工会是提出暂停呼吁，赶紧将3班互评比入法，守护医疗体系最后的防线。民众党团批评。台湾高工时加工作状况无改善，台湾劳工一年的平均工时，2024年已经负2030.4点钟，是全球第6，亚洲第2。去年我在咨询劳动部部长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许明春还在，我针对劳工6大保证一点一点跟他对，还没有下台的许明春呢？在立法院承认，蔡英文所提出的6大保证几乎通通都跳票。民众党团也提出要完成3班互评比入法，画上完全法定草案，各户固定假日法制化，规范放假的方式，确保稳定性甲公平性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